萤幕热角的设定，当我们的滑鼠指标移到右上方，好，你会发现我们的右上方是把它显示成显示视窗，那我们使用的程式是 TWEAK 这支程式，你需要的时候可以自行做不同的调校设定。在调校里面，好，在调校里面的工作区，好，调校里面的工作区选起来。那右上角假设你要显示成显示视窗，它就这样显示。右下角的话，我目前调成显示桌面。好，当我们调整完，就效果就立即出现。所以我滑鼠往右上方移的时候，那它的所有视窗会飘出来。要显示桌面，下角这边，好，这个角叫这里，好，显示桌面。那我们这边有一个显示桌面图形，所以你可以选择你要的效果，在四个角落。就看你自己视窗的运用。Ubuntu 16.04 的视窗，好，关闭视窗，它们都在左上角，所以我们通常做左的设定。那如果你很有特别的桌布，你右上角已经使用了，那就会变成说它的视窗会。好，那这边暂停毫秒是说多少毫秒，要立即触发还是要一下，好，这样子可以做。所以你只要把滑鼠指标移到右上，把所有视窗调整，帮你把滑鼠指标移下右下方，我们显示桌面。那我个人比较桌面，所以每个人因人而异，看你要不要做设定。那这边还有左下角也可以做设定，如果你有需求。